务稻田赚3万元，是普通稻田的20多倍。他是怎么做到的？深夜为怕虫的稻田招虫子，这背后有着怎样的玄机？稻挖鳖的爱恨情仇中又隐藏着怎样的财富秘密？科技院马上为您讲述。欢迎来到科技院。今天呢，想跟您说说水稻。在江西省赣州市的宁都县，有这么一大片水稻田。这片稻田可不寻常，一般稻田的亩产收益大概也就是1000多元吧。可是这片水稻田呢，亩产效益高达3万多元，是普通稻田的20多倍。更为不寻常的是，每到晚上，竟然还有人专门去为稻田招虫子。啊，到这边来，到这边来，就在中间那条道，是不是？哇，这里虫好多，你看，啊，这虫好多，我就差这里好了，这里虫特别多，哇，这大大小小虫很多很多，我就差这里。刘总，哎，你那个你往前走一点点，这里这里已经昨天已经差不多了，你往前一点，那边虫那边角落里虫特别多。每当夜幕降临，伸手不见五指的时候，这片稻田的主人曾华林就会带着员工去给稻田招虫子。这就怪了，水稻可是很怕虫的，尤其是在灌浆这个关键时期，最怕稻飞虱了。因为稻飞虱专门趴在稻杆下部吸汁液，这会容易影响稻穗的营养运输。这个稻飞虱造成这个结实不饱满，跟这个影响这个产量。不光会影响产量，稻飞虱严重时还会导致水稻倒伏。而稻飞虱最喜欢灯光，只要一看见灯光，不管多远都会飞过来。而像卷叶明、粘虫等水稻害虫，趋光性也都非常强。这一掌杀虫呢，在这个平原地区可以把这个30亩地的范围以内的这个害虫可以引到这个一起来。曾华林他们在这个时候给稻田装灯，专门招惹虫子过来，难道就不怕虫子们祸害了水稻吗？不怕的，我们这里有好多伏兵啊。咦，伏兵？这田里到底藏着什么样的伏兵，让曾华林敢把成千上万的虫子引到田里来呢？哇，你看，这就是我们的伏兵。伏兵原来就是挖呀，不过稻田里青蛙吃虫子，这是很平常的事儿啊。南宋时的辛弃疾就曾经写过“稻花香里说丰年，听取蛙声一片”的词句。这原本很寻常的事情，怎么到了曾华林这里，却显得很不寻常了呢？哇，太厉害了！关键就在于曾华林养的这蛙和其他蛙还真不太一样。整个蛙类里面，那个属于它是猛虎，它是质量最大，吃虫子，吃虫子吃的大。曾华林在稻田里养的这种蛙，学名叫虎纹蛙。这种蛙吃起虫子来，那叫一个厉害。一年差不多能够一只能够吃掉到1万多只。一只青蛙，那普通的蛙，普通的蛙可能1/3都不到这样。有这么厉害的吃虫高手在田里，曾华林从来不怕招来虫子会祸害水稻，反而担心招来的虫子不够多。因为曾华林这么大动干戈的在稻田里招虫子，是有想法的，这背后大有玄机呀。事实上，曾华林并不完全是农民，他18岁就到浙江温州去闯荡了。
我本身自己是做工业的，做那个出口贸易的这样子。在外面积累了一定资本的曾华林并没有忘记家乡，不仅花费几十万元给村里修好了路，还一直在想怎么才能帮助乡亲们提高收入呢。而宁都县的发展主要是靠农业。我们现在是拥有百万亩耕地的全国产粮大县。在宁都，大部分农民靠种水稻为生，但在常规的水稻种植模式下，要想大幅度提高农民的收入已经很难了。这么多年来啊，我们用传统的方式精耕细作，把这个现有的这个每亩地的产出啊，应该说提高了比较高的水平了。既然水稻的产量提升比较难，那就从提高质量上动脑筋。曾华林觉得宁都山清水秀，这么好的环境正好适合种植有机稻。怎么才能种好有机稻呢？虚心的曾华林到处去考察和学习。国外我去过荷兰，去过美国，去过日本，他们的国外他们种植这个有机水稻概念是其实有点两样的。国外他是说真正的有机它就是生态，原生态的。有机就是原生态，那么要种好有机水稻，最重要的就是要让水稻种植恢复到原生态。这首先就是不能打农药和施化肥。他们原来农民他种田的时候，他要撒农药啊，施用这个什么除草剂之类的。做有机水稻，这个是绝对不允许的。可是水稻很容易长虫子，不打农药，这虫子可怎么办呢？曾华林在乡村长大，对小时候那种挖明稻花香的情景记忆非常深刻。他觉得青蛙和水稻的组合不就是最原生态的吗？青蛙可以帮助有机稻吃虫子，而有机稻不打农药不施化肥，也适合青蛙生存。所以刚开始的时候，曾华林就想在有机稻田里放养青蛙，也花了不少时间让人去找青蛙。然而农户们费尽力气，最终找到的青蛙却很少。就是整个生态破坏了，繁殖可能不怎么好了嘛。所以说有青蛙有，我们本地青蛙有，就是偶尔有，就是比较少。而种有机稻的基地面积比较大，几个村庄的土地流转过来有两三千亩，这么点青蛙放进去，简直就是往大海里扔了几颗珍珠，根本起不到防虫的作用。曾华林只好另想办法。我们通过在网上查找资料的，问过一些专家呢，他们讲，就是说这个虎纹蛙吃这个虫子的能力是相当强的。一听虎纹蛙很能吃虫子，曾华林立刻跑到虎纹蛙的养殖场去考察。在考察中，曾华林发现，虎纹蛙不仅吃虫子很厉害，而且它的市场价值也很高。虎纹蛙的个头比较大，一只成年蛙的重量能顶十几只普通蛙。251吗？250，251。一个，两个，三个，四个。11、12、13，哇！我们现在13个本地青蛙是250克。虎纹蛙呢，它就是你看它的腿，它都相当健壮的，它这个肉质都非常鲜美的这样。然后如果做菜的话，它一只都可以做一盘菜这样子。这样的蛙放到市场上很受欢迎。它这个市面上它那个销售价格可能会达到40-50块钱一斤。当初种植有机稻的目的就是想着要增加每亩稻田的收入。虎纹蛙不光能帮着有机稻吃虫子，本身还能卖上价钱，
这不是两全其美吗？曾华林当即花大价钱引来了不少虎纹蛙，放养了大概是40多万只。稻田里有了这么多蛙，蛙鸣稻花香的场景又回来了。曾华林曾经陶醉在这蛙声中。然而一次偶然看到的六角蛙却吓了他一跳。变种了，怎么六只脚？我说，曾华林仔细一看，才发现不是虎纹蛙变种了有六只脚，而是一只蛙把另一只吃的只剩两只脚露在外面，所以猛然一看，这只蛙就有了六只脚。曾华林他们反复观察了几天后，发现这蛙吃蛙的现象还挺多。一口气扑过去，那个把那个青蛙就咬到嘴巴里，而且速度很快的，马上就把它吞下去了。原来虎纹蛙生性凶猛，一旦食物不够就会吃同类，而在吞食同类的过程中，不光是被吃掉的蛙没了，就是吃蛙的蛙也经常会死掉。它吃的那个小蛙，吃进去了以后，那个小蛙它会有一种，好像它是把那个气憋住。原来虎纹蛙一遇到危险时，就会像河豚鱼一样，会立即用气把自己的身体鼓起来，以恐吓对方保护自己。憋着它就会膨胀就把那个大蛙卡住它的喉咙，进又不得，出又吐又吐不出来，吞又吞不下去，久了它也窒息了，两只就这样同归于尽的死了。当初曾华林引虎纹蛙进来，一方面是想保护水稻不受虫害，另一方面还想靠它挣点钱。这蛙要是死了，不光达不到目的，就连当初投进去的本钱也会损失掉。也差不多1块多钱一只，就是这个成本相当高的，是吧？那要怎样才能尽量保住虎纹蛙呢？曾华林想，既然蛙吃蛙是因为食物不够，那就用幼虫灯招虫子来给虎纹蛙补充食物吧。虎纹蛙吃的那个就是稻田种的那些害虫，然后它不可能跳那个2-3米高这样子，然后在天上飞的这些飞虫啊，它又吃不到。幼虫灯呢，把这个害虫都诱杀过来，把它电晕了，直接掉到下面去，那个我们那个虎纹蛙在下面就等着吃。幼虫灯招来的虫子虽然很多，但是虎纹蛙食量大，几乎都能吃干净。这个都是那个金龟子类，它不会吃稻子，它不会吃水稻。这一颗有没有能够吃水稻的呢？已经是好少了，没看到，因为灭的比较少了嘛。害虫都被蛙吃掉了，有机水稻自然也就不用担心受虫害了。稻田养蛙对水稻是不错，但是也有它的烦恼。曾华林发现，自打这稻田里有了蛙，很多动物都不请自来了。重要的一点就是那个蛇这里太多了，比如说我们经常会在路上走的这个草丛里，这么多草这么茂盛，是不是？突然间就跑出一条蛇出来。蛇是蛙的天敌，这田里蛙一多，蛇听着声闻着味儿就来吃蛙了。
他进来吃那个蛙，吃我们那个小蛙，小蛙是他的美食啊。蛇一来，不光虎纹蛙有损失，人的安全也成了问题。这种多一种的那个是云环蛇，还有一次在回家的那个路上，就在那边看到一条那个竹叶青，青青的好恐怖。刚开始曾华林发现蛇以后还自己去抓蛇。经常抓到蛇的这样，因为我看见有些蛇我也稍微认识，如果不是毒蛇的话，我就过去把它抓，这样子抓了一下，如果是在我们基地的，我抓了，然后拿到比较远的地方，我们再把它放生放掉。曾华林不忍心伤害蛇，所以抓了以后都会拿走放掉。但是后来这蛇越来越多，严重影响了工人们劳作。因为蛇进来多了以后，不管毒蛇不毒蛇，他那个员工就怕，他就不敢进来劳作。无奈的曾华林只好请专业抓蛇的人来帮忙。可光这么请人来抓蛇也不是办法呀。后来因为这个费用也特别高，是不是？我们不可能天天请人家来，对不对？为了彻底解决问题，曾华林他们干脆在靠近山的周边围了一圈防护栏，这样稻田中的蛇就明显少了。地上的不速之客好应付，这天上来的可就不好解决了。白鹭很多飞过来这边捕捉这个小蛙，有的时候下午的时候一群一群飞进来。不光白鹭会来吃蛙，山区里其他的鸟类也很多，它们一来，这蛙可就遭了殃。这些吃饱了，它要吐掉，吐到那地上，然后再去吃。这些鸟光吃还不算，还要糟蹋虎纹蛙。曾华林他们没办法，只好在稻田边挂了几幅防鸟网。飞过来的时候，它就被这个网住。然后我们看见那个鸟网住了以后，我们再把它拿下来，再把它拿到比较远的地方去放生。白鹭等鸟类是国家级保护动物，曾华林他们也知道不能伤害它们，所以大多时间发现网住了都会解救它们下来，但也有顾不上的时候。有的时候忙不赢的时候，就让它停在那里，待会再把它解开。而鸟一旦被网住，就会不停地挣扎，这样很容易受伤。曾华林他们就想，能不能让鸟不要来呢？最好就是我们通过上网啊，通过一些专家询问啊，发现这个光盘可以驱鸟。可是光盘怎么驱鸟呢？曾华林仔细询问了专家之后才知道，鸟的眼睛非常灵活，它们同时具有望远镜和放大镜的功能，既能望远又能放大。而光盘被太阳光一照，会反射出炫目的光，鸟在高空就能看见。它那个往那个下面一俯视的时候，这个炫光，它是在很远的地方就看得见，它就很怕，然后它就会飞走，不敢过来。但是光盘只能防住白天来偷吃虎纹蛙的鸟，可是防不住那些专门夜间偷吃的鸟。无奈的曾华林只好又在基地增加了驱鸟器。就是超声波的驱鸟器，然后它会发出那个，就是那个鸟不喜欢听的那个超声波的，它听到这个超声波的声音的时候，它就吓跑了，这样子。曾华林在有机稻田布下天罗地网，好不容易把虎纹蛙的天敌防得差不多了。可让人没想到的是，他却又专门找了另外一种天敌来吃虎纹蛙。
这就怪了，你看甲鱼这么追着虎纹蛙咬，这曾华林难道又不心疼了吗？他那些老弱病残的吃得到，如果说他跑得特别快的了，那个虎纹蛙他是吃不到的。原来甲鱼是曾华林特意请来淘汰病残虎纹蛙的，可是虎纹蛙在稻田里有吃有喝，也没有了天敌的侵害，怎么还会有病有残呢？这还是跟虎纹蛙的习性有关。虎纹蛙生性凶猛，虽说曾华林已经尽量招虫子喂它们了，但是有些吃饱了的蛙也闲不住，总喜欢到处惹是非，看见身边的同伴就会忍不住咬上一口，这一咬可就坏事了。你看它的牙齿，它的上颚啊，它整个都全部是那个牙齿，锯齿形的，还有那个口腔上部也有牙齿。尖锐的牙齿让被咬的蛙即使能够侥幸逃脱，也多少会受点伤害。而虎纹蛙受伤后很容易感染，慢慢的就会死亡。死蛙泡在水中，再被太阳一晒，味道难闻不说，还会滋生病菌，影响水稻。死掉的这个蛙呢，它可能，不清理掉的话，可能对这个生态有这个细菌比较多的，我们觉得会比较有污染。当初养蛙是为种有机稻服务的，如果这蛙反过来影响了有机稻，那就得不偿失了。所以曾华林他们一直在想办法淘汰那些干不了活的虎纹蛙。我们有派工人去捡，但是我们每天去捡，那我们在边上的时候能看得见，在可能在稻田当中啊，我们就看不见了，是不是？所以没办法，是不是啊？在农业局相关人员的建议下，他们在稻田里放了甲鱼。甲鱼和虎纹蛙一起在稻田里套养，一方面能够淘汰病蛙弱蛙。有些病蛙它不行的，那些就会被那个我们的那个鳖把它吃掉，然后就搞得那个不会那么臭嘛，因为那个青蛙如果死了的话，蛙虫的味道很难闻的。另一方面，当初种植有机稻的目的就是想着要增加每亩稻田的收入，而甲鱼本身也能够卖钱。我们现在就是说这个每亩的这个产值啊，已经达到差不多3万出头了。第一是我们这个有机这个富硒有机水稻，第二是我们这个虎纹蛙，还有第三就是我们这个野生的这个甲鱼，加起来差不多能够达到3万出头。原先每亩只能产出1-2千元的稻田，经过稻蛙鳖的重量结合，最后能够产出3万多元的效益，不仅大大提高了农户们的收入，还保护了环境，同时更是为市场提供了健康安全的农产品。虎纹蛙、水稻、甲鱼供养这种模式啊，现在取得了比较好的成效。从目前群众的反应来看呢，就是单水稻这一块，它的增加的纯收入就超过3倍。曾华林把稻田流转过来之后，建成了统一规范管理的有机稻的种植基地，然后呢，再把稻田反归到农户的手中去种植，让农户们能够共享稻田增值的收益，真正是实现了他想要帮助乡亲们增加收入的美好愿望。好了，如果您想获得今天节目的相关资料，您可以通过屏幕下方显示的其他联系方式获取。感谢您的关注，咱们下期节目再见。赶着公猪运动，为什么每次只赶两头？为什么非得让母猪吃山楂？往猪圈里安上地窗，究竟有啥玄机？科技院下期讲述。